第藏菩萨本愿经利益存亡品第七尔时，第藏菩萨摩诃萨白佛言：世尊，我观世言福众生举心动念，无非是罪脱惑善利多退初心，若遇恶缘念念增益，是等被人如履泥土负于众时，见困见重，足不深邃，若得遇之事替予减负或全予负，是知是有大力故，互相扶助，劝令劳脚。若达平地，须审恶路，无再经历。世尊，习恶众生从先毫间，便至无量。是诸众生有如此习，临命终时，父母眷属一味设伏，以资前路；或悬翻盖及燃油灯，或转读尊经，或供养佛像及诸圣像，乃至念佛菩萨及辟支佛名字，一名一号立临终人耳根，或闻在本世，是诸众生所造恶业，即其感果，必堕恶趣。原是眷属为临终人修此圣因，如是重罪，悉皆消灭。若能更为生死之后七七日内广造众善，能使是诸众生永离恶趣，得生人天，受圣妙悦，现在眷属利益无量。是故我今对佛世尊及天龙八部人非人等，劝于阎浮提众生临终之日，慎勿杀害及造恶缘，拜祭鬼神，求诸魍魉。何以故？尔所杀害乃至拜祭，无纤毫之力利益亡人，但结罪缘，转增深重。假使来世或现在生得获甚分，生人天中，原是临终被诸眷属造事恶因，亦令是命中人殃泪对变，晚生善处。何况临命中人在生未曾有少善根，各具本业，自受恶趣，何忍眷属更为增业？譬如有人从远的来，绝粮三日，所负担物强过百斤，呼吁邻人更负少物，以是之故转负困重。世尊，我观阎浮众生，但能于诸佛教中乃至善事一毛一提一沙一尘，如是利益悉皆自得。说是与时，会中有一长者，名曰大辩，是长者久证无身，化度十方，现长者身，合掌恭敬问地藏菩萨言：大事，是南阎浮提众生命中之后，小大眷属未修功德乃至设斋造众善因，是命中人的大利益及解脱否？地藏答言：长者，我今为未来现在一切众生成佛威力略说世事。长者，未来现在诸众生等临命终日，得闻一佛名、一菩萨名、一辟支佛名，不问有罪无罪，悉得解脱。若有男子女人在生不修善因，多造重罪，命中之后，眷属小大为造福利一切盛世，七分之中而乃获一六分功德，生者自利。以是之故，未来现在善男女等闻见自修，纷纷即获无常大鬼，不其而道，明明游神，谓之罪福。七七日内如痴如聋，或在诸思辩论业果，审定之后具业受身，未测之间千万愁苦，何况堕于诸恶趣等。是命中人未得受身，在七七日内念念之间望诸骨肉眷属与造福利救拔，过世日后随业受报。若是罪人动经千百岁中无解脱日，若是五无见罪，堕大地狱千劫万劫，永受重苦。复次长者，如是罪业众生命中之后，眷属骨肉未修营斋，资助业道未斋食尽，及营斋之次米干菜叶不弃余的，乃至诸食未现佛身，勿得先食。如有为食即不精勤，是命中人乐不得利。如精勤护敬奉献佛身，是命中人七分获一。是故长者，阎浮众生若能为其父母乃至眷属命中之后设斋供养，至心勤恳，如是之人存亡获利。说是与时，刀立天宫有千万亿那由他阎浮鬼神悉发无量菩提之心，大辩长者作礼而退。